你师傅是谁呀？刚用的什么武功？老子这武功叫下雨天打儿子，闲着也是闲着。哼，找死！废物徒弟，废物朋友。不过汤顿的尚可，呵呵呵呵，你活这么大，怎么没被人掐死啊？我武功好啊。哈哈哈哈哈。那里面是谁？你希望里面是谁啊？你，你希望是谁？那就肯定不是谁喽。哎，算了算了。<笑> 你个脸比小白脸还白的蛤蟆精老妖怪，也不知道自己几斤几两，敢跟我斗？出去！阿旭，你别拦着我！等等等等，走！算了算了，叶前辈，你们看外面下着雨呢，能不能挑个晴天再斗鸡啊？哼，老温，为老不尊，为幼不敬。哎，说你胖，你还真喘上了，谁是你的幼？你能有几岁？还真冲起前辈高人的派头来了！我不是你前辈。 我是你祖宗辈。哎，对了，钓两条鱼回来啊，晚上我要喝鱼汤。我还想喝老怪物汤呢，你怎么不把自己炖了？哎，臭小子，让你嚣张，傻吧唧的，一代不如一代喽。哼，我家孩子再傻，也总比那些张嘴就不说人话的老妖怪强多。你家孩子，叶前辈，小心汤里有毒啊！你不喝？啊？